电吉他还请来八家将助阵，摇滚音乐结合镇头文化，创新的表演让赖明伟在选秀节目里一举夺下冠军。其实我接触镇头的时间比接触音乐更早，小时候在四五岁开始，就是跟着爸妈，然后参加一些庙会的活动，站在那个小货车上面，然后垫着椅子在那边打大鼓。因为从小在爸爸开的公庙长大，赖明伟只要有庙会活动就会帮忙打鼓，也培养他对音乐的兴趣。音乐有兴趣的时候是在于他国中的时候，我在弹吉他，他对吉他有兴趣，所以那时候他说啊，爸爸我想学。学吉他，那我就把基本的就跟他讲。这个在镇头中长大的孩子开始为吉他深深着迷，高中时常常可以在校园里看到他弹吉他的身影。然后我那个时候是跟我一个同学，他有一天就说，哎，走，我们去应征那个民歌餐厅的歌手这样，然后就陪我同学去应征，然后结果后来我也去试唱，然后结果两个都录取。骑的摩托车，哪里有餐厅可以唱就去唱。我觉得那个时候是刚好找到一个平台，能够发泄我那个非常旺盛的表演欲，却也因此荒废学业。大学联考成绩出来，赖明伟上不了理想的学校，他决心重考。为了一年十几万的补习费，他一天做了三份工作。我上完的大夜班啊，下班之后去送羊奶，然后白天从12点半开始唱民歌餐厅的驻唱，然后唱到晚上，那晚上11点多再去上班上班，这样的生活过了半年。后来半年之后身体受不了，所以说干脆专心来做驻唱。7年也让他认识了好妈吉萧敬腾。他唱我上一场，然后他下班之后还留下来听我唱，然后唱，然后唱一唱他跑上来玩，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就大家的那个感情啊交情都很好。我真的不愿意就这样陷入爱的陷阱。然后他有一天跟我讲说，哎，我们去报那个超级星光大道，我说他要去报，然后我就去报。然后说，哦，好，帮我考虑一下。然后后来，他好像是报了第二届的报名，但是那时候要找 PK， 然后 PK 的人不多，所以从第二届的报名名单里面找人去 PK。然后 PK 三次之后，他就出道了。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 pure 的人，就是很纯真，然后他也很知道自己想要做什么，然后想要去完成什么样的梦想，所以这个是我很佩服他的。我觉得没什么好比较，每个人人生不一样，你只要去找到最适合自己的人生的色彩，然后彼此互相鼓励。在萧敬腾之后，赖明伟也站上超级星光大道的舞台。除了比赛的庞大压力，他还得面对种种抹黑的谣言。因为那时候比赛有讨论版嘛，他说赖明伟哦，他有烟毒前科，他说他吸毒，以前跟我关同房。然后第二个就说我有伪造文书前科。后来第四个就他讲说，他说赖明伟这个家伙从以前就不是好东西，他八家将的小孩都不是好东西。2012年我去当兵，那也因为当兵洗刷我的罪名，就说我有前科嘛。我是宪兵哎，怎么会有前科呢？面对网络上的霸凌，赖明伟选择忍气吞声。他靠着歌唱实力一路过关斩将，获得冠军。之后跟战友黄美珍组神木一同出道。其实我是因为比赛的时候才认识他，那段时间他又没有收入，然后所以那时候我就说，哎，还是干脆我们一起表演。对，我就带着他，然后到我驻唱的地方，我们就弄了一个双人组这样。然后就从那个时候开始培养默契，然后一直到比完赛，然后我们当时唱片公司才说，哎，对，
说哎，既然你们两个默契这么好。然后那个时候因为比赛的关系，桃子姐开玩笑就说，我们两个超绯闻。我说啊，来弄个团体好了。专辑一推出就获得好评，连续三周登上销售排行榜冠军，还入围金曲奖最佳组合。但大家关心的是，两人从比赛到出道绯闻不断，到底两个有没有？从来没有啊，不然他怎么会嫁给别人？对，其实没有啦，就是没有，就是我们两个是很好的朋友。那就是因为桃子姐当时的那个就是这样子亏嘛，她亏久了，她每次都被洗。然后我们两个其实就很像是。我们两个在合作上面比较像哥们，对，就彼此对彼此都没有电，就是哥们。所以其实有很多人在问我们神秘团这个为什么后来没有继续，有人说哎你们是不是不合啊，打架啊，扯头发啊，没有，就是合约到期，然后我们也没有继续续约。